隆胸整容黑料四起，19禁内容更是不招人待见。谈恋爱惨遭公司开除，南韩顶流金泫雅是怎么做到放飞自我却不塌房，反而一直大红大紫的呢？她出于造星工厂的流水线，却不是泯然众人矣的爱豆。18岁凭借个人单曲 Change 火遍全球，后因性感人设被骂荡妇。作为公司的主要吸金资源，面里该红逃也逃不掉的小野马。2007年，泫雅以 Wonder Girls 成员出道，可惜的是她得了肠胃炎，只存在5个月就退团了，也就因此错过了 Wonder Girls 以硬曲洗脑神曲 Nobody 席卷全球的机会。但是从小学习舞蹈的泫雅又怎么甘心做一个普通人？紧接着，泫雅签约了 Cube 娱乐公司，第二次以4 Minute 成员身份出道，再次回归舞台的泫雅火力全开，气场一度压过4位队友。发表的个人单曲 Bubble Pop 曲调上口，舞姿性感，一时间火遍韩国。谁能想到让她彻底翻身的是鸟叔，一首江南 Style 圈粉无数，骑马舞也成为最受欢迎的舞蹈之一。也正是因为如此，江南 Style 打破多项纪录， MV 点击率高达23亿，泫雅因此火爆国外，更是被人亲切地称作小野马。眼看着事业蒸蒸日上，却被恋爱耽误了。顶流爱豆谈恋爱，你不垮谁垮？2017年的时候，泫雅的经纪公司 Cube 把她和旗下另外2位男歌手李惠泽和金小周组成了一个特别企划组合 Triple H。而泫雅的男朋友正是组合中的成员，刚出道2年的新人金小周。之后泫雅恋情曝光，经纪公司费尽心力的否认，却被泫雅啪啪打脸，直言自己已经恋爱2年，不想再隐瞒粉丝。不愧是小野马，做事一点不留情面。随之公司股价大跌，已经到了无法挽回的地步，一时间不断有辞退泫雅的信息传出。不到2个月，泫雅就和男友离开了 Cube 公司，一起签约了鸟叔的公司。刚签约就被骂，说金泫雅被鸟叔潜规则，但是人家有男友早就昭告天下了，还有必要带节奏骂吗？人善被人欺，马善被人骑。恋爱风波未过，隆胸整容黑料再起，19禁内容更是不招人待见。金泫雅隆胸在圈内早已不是秘密了。自从她隆胸后，人生一路开挂，一手 Red 让所有亚洲男孩脸红成猴屁股 ，Lap 玩起了现实。更牛的是直接真空脱胸拍大片。泫雅之前在学校表演，在衣服快掉的情况下抓着衣服完成表演，高居热搜不下。这次居然还是在学校表演，胸前的蝴蝶结散开，她差点走光。所幸泫雅及时抓紧衣服，直到表演结束，她才把衣服系好。舞台事故已经不是第一次出现，奇葩的还在后面。很多脱胸的动作，泫雅也不是第一次做了，而且是经常的事情。韩国很多女团都非常的有知名度，除了她们对这一方面国家比较支持之外，当然还是因为游戏女团成员对一些撩人的动作非常的熟悉。不过已经被韩国政府给封杀了，据说韩国女团已经不能再一次出现这一类被称为19禁的东西了。韩国顶流也难逃校园暴力。在韩网站上，有网友发表了一篇文章，名为泫雅啊，我以为你会先联系我呢，你不是学校暴力最初的加害者吗？该网友在文章中称，泫雅曾在小学时参与了校园暴力，当时是在学校的庆典上，自己被泫雅打了耳光。该网友还称，虽然很多证据都已经消失了，但是事实不会变。为此，他只上传了泫雅的小学毕业照。有关媒体向泫雅的经纪公司进行了求证，公司的回应是正在确认中。很快，泫雅曾参与校园暴力的新闻就被议论纷纷。如今，泫雅在韩语的人气越来越高，如果消息属实，那泫雅过往的人设就真的崩塌了。当然，这个可能性不大，因为爆料者爆料的是小学5年级的事情，那个时候心智非常不成熟，是不是校园暴力都不能确定，又或许是同学之间的吵架和冲突，毕竟小孩打架也是不可避免的。还有网友称，这次明显是一次尬黑，实在找不到黑点了，只能去制造小学时候的假消息，泫雅就是躺枪了。很快，泫雅也发文否认了此事。泫雅称，我没打过耳光，也没有打过任何人。我希望写那篇文章的人内心充满幸福的事变多。顶流倒追齁得金希澈干呕。泫雅和金小周的恋情，外界本来并不是很看好，然而一晃到现在，两人已经恋爱了4、5年，关系稳定，甜蜜如初，甚至每次出现都要不经意撒一把狗粮，反倒让很多人转变了看法。比方说，两人一同上节目，最懂女团的金希澈好奇地问金小周平时怎样称呼泫雅，是按照惯例叫比自己大2岁的泫雅姐姐吗？泫雅理所当然的一句亲爱的就齁到了现场所有人。
再比如下班路上碰到粉丝要签名，粉丝问下班回家吗？泫雅甜甜的说一句我要去约会。粉丝递给泫雅柠檬，告诉她这在中国有嫉妒之意。泫雅扭头就朝坐在后座的男友说他们嫉妒你。还有2人会一起拍奇奇怪怪的情侣秋衣照片，金小钟表面上一副我是被逼的表情，可实际上他自己开开心心的在社交账号发出来。泫雅的我行我素风格在这场双向的给予中，粉丝有选择继续粉或者是转身离开的权利。爱豆要是承担不了粉丝流失，就乖乖自觉洁身自好吧。总之，公布恋情就是一把双刃剑，或许终于不用躲躲藏藏了，或许再也娱乐圈查无此人。关注姐姐不迷路，姐姐带你住别墅，喜欢多多艾特分享一下，双击评论加关注，是菜姐姐持续更新的动力哦。